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趣拍片，我是 Alex。我们刚才在观看片头的时候，除了看到画面以外，声音也扮演着重要的角色，它能带动影片的节奏和氛围。这期的视频主要是和大家分享一下，我们剪辑视频的时候用到了哪些声音。我们所用到的剪辑软件是 Premiere， 上半部分是预览窗口，底部则是时间轴。现在所展示的画面是我们其中一期的片头，大家可以看到它有很多音轨组成。我们剪辑视频的时候，第一步是找到背景音乐，然后再根据画面挑选合适的环境音效。在这一层一层的音轨中，细分的话，它们主要分为背景音乐、环境音效、硬音效和转场音效。我们先从背景音乐和环境音效开始。我们选择背景音乐注重两个方面，一是节奏，二是氛围。选择音乐的时候，需要仔细听一听它的节奏是否符合我们所拍摄的画面。接下来，我们将播放同一段素材，搭配不一样的背景音乐，看看它们所带来的感受。大家应该会发现，视频本身的节奏比较快，它就并不适合慢节奏的背景音乐。显然，第二段视频的背景音乐它过于平静。这里的小建议是，剪辑视频的时候不要急于动手，可以先想想我们将要剪辑什么类型的短片。如果是刚才的快剪，那它更适合节奏明快的音乐；舒缓的影片则可以更多考虑节奏缓慢的音乐。选择什么类型的背景音乐，取决于影片想传达的情绪，快乐还是悲伤，宏伟还是平静。如果画面本身给人的感觉比较压抑，而宏伟的音乐就不太合适了。同样的，在这里放一些空镜头，同一个画面，不一样的配乐。对比之下，第一段视频搭配伤感的音乐会更加合适，而第二段视频则不那么合适了，因为视频偏向冷调，节奏又很慢，在这里搭配宏伟的音乐就显得格格不入。大家在选择背景音乐的时候，除了需要关注节奏外，音乐的氛围符不符合影片也是相当重要。寻找合适的音乐风格，关键词很重要。以下是我们经常会用到的音乐风格类型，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先截个屏。同时，我们将会在视频的后面分享一些我们常用的音乐下载资源。第二个则是音效，环境音效可以给人带来临场感，视频里出现不同的环境，则会搭配不一样的环境音效。我们将分别列举树林、城市和海洋三种大家比较熟悉的场景，这些平日里经常会听到的声音，添加在视频里面，可以增强画面感。大家仔细的感受一下。
我们结合树林那段视频，再看看添加背景音乐之后的效果。我们在使用环境音效的时候，有的音效素材它可能比较单一，只有其中一种声音，这时候我们可以添加不同的声音，去让它更加真实丰富。接下来2段素材分别是森林和海洋，也是需要大家仔细感受一下画面和音效之间的联系，并且留意一下镜头切换场景的时候，对应的音效有哪些，它们又是什么时候出现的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大致了解了背景音乐的选择，关键就是节奏和情绪，而环境音效则可以营造氛围。单独的环境音效声音不够立体的话，则可以像刚才提到的多层音效叠加。最后分享一下我们平时会用到的音乐网站，左边是免费的，右边是收费的。收费的网站通常音乐的品质能得到保障。最主要的是，在使用音乐的时候不用担心版权的问题。其次，不管是免费还是收费，这一类的视频大家可以时不时上去听一下，收藏一些自己喜欢的音乐。我和 Andy 将会在下期外出拍摄，到时候我们将结合所拍摄的影片，和大家分享硬音效和转场音效，并告诉大家我们是如何搭配它们使用的。这期的视频到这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能否给我们一键3连？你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。如果有什么问题，可以留言并告诉我们。最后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